真没想到，龙爷真的可以出来。保外就医还不是真正的自由，低调一点，不要闹事。跟着去医院。于保外就医期间，不得有违法违纪的行为，不得擅离或者更换指定的医院，不得从事与医疗明显无关的活动。如果发现有上述违规行为，保外就医立即终止，马上押回监狱继续服刑。龙哥。你怎么会这样？吓到你了。他们盯得太紧，戏演得太差，过不了关的。原来只有我一个人不知道，小烈你一定知道了。知不知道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老爸可以出来吗？小烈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了，医院那边都跟他沟通，我不方便出去。爸，你放心吧，你好好休息，养好身体就好了。来，以前的龙爷回来了。怎么可能像以前一样？就算骗得了别人，也骗不了自己。你还好吗？喂，龙爷，冯助理来了，带了鲜花，说代表黄医院来探望你。不见。是，我来处理。爸。龙哥，你放心交给小烈处理吧。以前他什么都听你的，现在他长大了，知道什么叫担当。你多休息一下。你真的很准时啊，每天1点1刻都来这里喝咖啡。韩奎龙出来了，你应该知道，他的保外就医就是你批准的。还有，判旧城区地契案败诉，判石志阳是黑警。我觉得你以前不会这样判，现在是完全不一样了。我也是按照呈堂证供来判案的，任何案子都一样。你有新的证据，一样可以上诉。那份案105的口供我看过了，不够证据上诉。那就再等等，或者将来会有一个不同的结果。拨乱反正需要时间是吗？
我要走了。我也要走了，我要回去查一下，为什么杀石志阳的凶手会承认杀韩刚？为什么明明两件没关联的案子，会捆绑在一起呢？官司输了，是一件非常遗憾的事，但是我们也要接受卖地这个事实。陈叔公呢？他怎么说啊？叔公生病了，因为地契的事。我们别打扰他了。开发商后天会过来，我们剩下的时间真的已经不太多了。不让他们进来不就行了？就是啊，他们谁敢进来收地，我们就跟他们拼了！对，拼了！林浅不会突然消失，韩奎龙是他男人，他身上的那条疤痕，他应该早就见过。他现在不见了，可能性只有两个：第一，叫韩奎龙逃跑；第二，杀人报仇。OK， 我马上派人去医院，同时我会通知海关。我去申请搜查令，我怕他报不了仇，反而被人杀人灭口了。喂，你干什么？救不了了呀！现在进去只会送死呀！还在里面，脸上要我们用性命做担保，不可以让龙爷出事的。我知道，你冷静一点，听我说。死定了！走了！找不到小路，龙爷他们根本没有上船。钱法官，哎，唐督察，我需要申请进韩奎龙家的搜查令。理由呢？林犬的人身安全受到威胁。为什么？你把那份 A05的证供交给我，目的是为了什么？难道你早就知道，纵火案的真凶就是韩奎龙？我不知道 ，A05只是一个线索，结果是什么，是我控制不了的。哼，没想到绕了一圈，韩奎龙又落在你我手里了。别拍了！什么情况？里面的火势已经控制住了，目前只发现了一具尸体。好，麻烦你了。那个死者是谁啊？死者是你老爸韩奎龙。麦等，怎么样？发现一具男性的烧焦尸体，确认了是韩奎龙，没发现林潜，伙计还在搜证。不可能！哎，你不能进去！出去！出去！我很冷静，我很冷静，我只是看清楚是手办而已。
不能进去！不让进去！出去！别手！不要啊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爸！别手！老爸！别进去！别手！冷静点！老爸！别手！冷静点！把他带出去！冷静点！放开我！别手！听着！别手！别手！韩奎龙从医院潜逃，违反了保外就医的条例，需要你跟我们回去接受问话。当然，也可以先让你去太平间办理完认尸手续。里面还有没有其他尸体？屋里面只有一具男性尸体。是不是你爸爸？是我爸，韩奎龙。把车准备好，接爸回家。知道。暂时不行，我们还要做尸体鉴定。摆明是烧死的，还有什么好鉴定的？这是我们警方的正常程序，不是针对你们任何人。还有韩先生，我们之后会邀请你回警署协助调查。节哀顺变。没什么想说的。我爸为什么在那里，我也不知道。那你对他的……还有1个月就可以出来，也就是减了4个月。是。哎呀，真是太好了。那这次维维出来之后，要先来我这里把他养胖了再说。他现在太瘦了，里面肯定没什么好吃的。年轻人一定要趁现在调理好，不然以后可就麻烦了。这些以后再说。我是认真的。维维出来之后啊，我不想让他跟着你。我觉得你最近真的变了很多啊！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这半年来，你判的那几个大案子，真的很恐怖。例如石志阳的案子，大家都看得出证人有问题，你却不质疑，就直接判刑了啊！虽然你后来又推翻了，如果你当时清醒一点，又何必后来道歉呢？还有地契案，最近闹得满城风雨啊，又说绝食，又差点闹出人命。虽然那张地契可能是不合法的，但是法律维护的不仅是条文，人情公理也是必须存在的。那么你认为能不能利用人情公理，赢得上诉的机会？当然可以。那就交给你了。交给我？
者现在在 ICU， 破伤风杆菌已经感染了内脏，情况非常危险。都怪那些无良地产商，他凭什么封我的路？凭什么立围板？这个不是你伤人的理由。我没有，我只是想拆掉围板。你当时拿着一根很尖而且有铁锈的凶器，随时会取人性命。是常贵塞给我的。是吗？我随手拿的，在他家里拿的。魏大哥，我们去拆围板，又不是要杀人，我们这叫对抗强权，对抗无良地产商。闭嘴吧！那么多废话。徐大牛说，当时他本来站在后面，突然被人推到前面，所以才误伤了对方。当时那么混乱，我也被人推了呀，麦蛋。那么混乱的情况下，你还能分辨出哪一根够尖可以伤人，哪一根就不可以？新规定啊，是不是现在当头的连私人空间都没有了？算我怕了你，说吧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那个坏人呢，可以大摇大摆地走出警署；这个蠢人呢，不仅替人背黑锅，还要被立案起诉啊。戚长贵被放了？当然放了，证据不足嘛，不然怎么办啊？难道不放？不管怎么样，现在事实就是真的有人的身体受到了严重伤害嘛。你是个警察，那就要执法了。叔公，我知道你喜欢喝茶，所以我特地找人拿了一饼老普洱回来孝敬你。啊，茶可以慢慢喝。我想大家都知道，大牛被警察抓了，曾伯呢，却是进了医院，所以叔公他老人家说，算了算了，卖了他吧。啊，你可卖了？卖吧。不是吧？这怎么行啊？哎，那也没办法，大势所趋嘛。旧城区可以重新发展，长远来说也是件好事。那常荣，你就代表大家去谈，最重要的就是要以屋换屋，赔偿拆迁的钱1毛钱都不能少。这件事谈得成的话，常荣，你就是我们旧城区的大功臣啊！我终于找到他的破绽。其实一直以来，他是在利用人的惯性记忆。谢谢你啊，飞叔。梅丹，昨天客人太多，我忙晕了，少给你2块钱，我现在补给你啊。没关系，是少了2块钱，不过不是昨天，是前天。哎，是吗？在这段时间，秦玉他一直都在1点1刻去飞叔的咖啡店买咖啡。久而久之，在飞叔的脑海里面也形成了这种惯性记忆，所以1、2天，就算秦玉没有去或者迟到，其实飞叔他根本不记得那么清楚。后来，秦玉他就故意留下戒指，用来误导飞叔的记忆，让飞叔以为帮他找到戒指的那一天，其实秦玉他是来过的。那枚戒指根本就是秦玉他之前已经留下，用来伪造他的不在场证据。的确有道理，但也只是间接证据，不够证据抓他。现在他的不在场证据已经不成立，再加上神父之前的模拟拼图，还有医院拍到他的监控录像，是可能不足以控告他，但是已经足够立案，请他回来喝咖啡。
知道你没胃口，喝点粥。我现在没那么辛苦了，爸爸，我在里面帮他们用过毒。你说什么？马山宝的表弟，我不帮他，他会被人打死。我已经害死他哥哥了。儿子，有些事情过去了，就让它过去，我们要向前看。他们会放过我们吗？我需要他们放过吗？喝粥。为了兴建西区老人院，为了我们教会，怎么样？有回复吗？不如像火焰木棚区一样，一把火烧光它，让我去将功补过。还是先等回复。等了几天都没有回复。有了决定，他们会通知我们的。对了，有2位善款嘉宾想跟你拍张合影。没时间应酬他们，等差不多开始再说。我先出去了。黄萧议员早上出席兴建老人院慈善拍卖活动的时候，突然心脏病发，抢救无效，不幸离世。我们会为他举办追悼会，悼念他一生为人民服务的精神。黄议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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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没有呼吸了！叫救护车！黄议员，黄议员！我好像在监狱里见过他。早啊，谢法官，今天是假期，你应该不用开庭。那就麻烦你跟我们回去，协助调查韩刚的命案。你们找我协助调查，我也和你们分析一下逻辑。首先，不管飞叔他记不记得，就算案发那一刻我不在他店里，也不代表我在案发现场。第二，那幅拼图只看到一双眼睛，像不像我